炒木耳的时候，如果木耳噼啪作响，热油像暗器一样到处飞溅，那一定是有2个步骤做错了。第一呢，没有给木耳焯水；第二呢，下锅的时间完全不对，没有人敢让木耳直接与热油接触。首先我们准备一些木耳，如果冷水直接泡的话，少则4小时，多则6小时，浸泡时间太长的话，非常的不安全。说一个快速的泡发法，把木耳放入一个可以密封的盒子里面，再加入适量的温水，盐呢我们少来一点，白糖呢多来一点，它能增加木耳的吸水性。接着盖上保鲜盒，用手摇晃个3到5分钟，打开盒子看一下，变成了基本上可用的效果。我们再把木耳换一个碗，重新加水，浸泡半小时，就能做到完全泡发开。至于五花肉，我个人喜欢用白肉，也就是五花肉，冷水下锅，加入葱姜料酒焯水，撇掉浮沫后，加入一把花椒，盖上盖子，小火再煮15分钟，然后捞出来，用温水冲洗干净，再放入冰箱冷藏后，改刀切片，主要是为了减少油腻感，能够减少30%的油脂。用新鲜的五花肉片也是可以的，但是要把皮去掉。全部切好后，大约半斤肉片先放一旁备用。下一步，准备一个洋葱，把顶部修一下，切一半使用。再把洋葱改到切成片，大小尽量和木耳差不多，全部切好后，用手把它们抓散，先放一旁备用。至于配料方面，我们准备适量的姜片和蒜片，以及几个辣椒段，少量的青椒片，它们用来增香提色。下一步，我们处理一下木耳，把它们用手撕成大小均匀的片，这样既好看，还能一起成熟。下一步，把木耳焯水，冷水加入全部的木耳，再加入点盐入个底味，开大火煮沸，水开后煮个1分钟，关火捞出来，用冷水冲凉，再把水分沥干。接下来我们开始烹饪，起锅烧油，油温4-5成，下入全部的五花肉片，开中小火把它们煸一下，要把五花肉煸干煸香，煸出内部多余的油脂，一直把五花肉煸到2个面都变得微微焦黄，吐出了大量的油脂，就迅速加入全部的姜片、蒜片、干辣椒，用中火快速的煸炒，煸炒出它们的香味和辣味。爆香后，趁热沿锅边旋转凝弱1勺量的料酒，增香去腥，再旋转凝弱1大勺的生抽，炝出酱香味，最后加入半勺老抽，快速的翻炒几下，先把肉片炒上色，上色后再加入全部的青椒，加入全部的洋葱，换成最大火，不断的翻炒，把洋葱炒香炒软，同时把青椒块基本上炒断生，大约炒个半分钟，加入全部的木耳，翻炒几下，炒热后就可以调味了。我们炒锅中加入点盐，加入点糖，加一点味精，开最大火翻炒个5-6秒，把所有调味品翻炒均匀。这个时候炒木耳，因为有水，有别的食物挡着，就不会热油飞溅了。但是木耳呢，表面光滑，很难入味。最后淋入适量的水淀粉，简单的勾个芡，最终把全部食材炒香，炒出锅气，即可起锅装盘。洋葱木耳炒肉就完成了。我是大叔阿斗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